大安137的是到达台大医院站喽。2月台列车往大安112大安。 137就是往大安，即将驶离台大医院站。前一班109就是，疑似警卫，所以137是蛮具备。 2月台列车往大安112大安。 1
今年137这次跑025、026。